大家好啊！喺女士面前，每个男士都会出席纹身解数，但系你有冇谂过女士们其实系需要啲咩嘅咧？系外貌？系钱？有冇咁肤浅啊？你哋女士真系需要嘅系温暖啊！所以我哋呢啲读 physics 嘅，揸住本 thermodynamics 喺街度行一转啊！啲女仔仲唔俾你沟死晒？喂，你谂下，平时啲女仔一个月总有几日系唔舒服噶，咁点样先可以舒缓到佢哋嘅不适啊？人哋呢个时候需要嘅系一个暖水袋啊！如果而家有条水鱼走出嚟同佢哋讲：，哦，系女仔都中意金噶啦，你唔舒服，我入啲金币落个袋度俾你啊！你估个女仔会唔会接受佢啊？嗱，有少少 common sense 嘅你都会拣个暖水袋啦。点解啊？因为一个暖水袋可以俾到你嘅温暖，系远远咁多过一个金袋嘅。嗱 ，physics 啲咁讲啊，上次我哋讲到同样质量 mass 嘅金同埋水，假设大家上升嘅温度 temperature 都系一样，其实嗰袋水嘅热容量 heat capacity 系比嗰袋金币嘅 heat capacity 高好多嘅，准确啲嚟讲系高33倍左右。即系话，当个 temperature 大家都上升到100度嘅时候，水可以储存到嘅热 heat 系金嘅33倍。于是又假设佢哋而家以同样嘅速率 rate 去俾翻呢啲热 heat 出嚟嘅话，咁个水会一直 keep 住好高温，而个金嘅 temperature 就会跌得好快，好快已经俾唔到啲温暖你啦。又或者我哋咁讲啊，如果你硬系要将水袋有嘅 heat 全部塞晒落个金袋度嘅话，咁嗰袋金嘅 temperature 嘅上升就会系水袋嘅33倍。咁到时啊，个女仔一掂到嗰嚿金，你就真系名副其实沟死人啊你！所以啊，任何一个识谂嘅女仔都会拣嗰个拎住暖水袋嘅男人，而鄙视嗰条拎住袋金币嘅水鱼，系咪咁嘅咧？哎呀，各位弟弟妹妹，你哋想象力咁少得唔得噶？正如古语有云啊，三个臭皮匠系会胜过一个诸葛亮，译翻做今日嘅用语嘅话，系条女很清楚收兵好过嫁人啊！喂，当你觉得原来有钱都唔系大晒嘅时候，咁就证明你唔够有钱啊！你拎住袋暖水袋嘅时候，人哋身边的一条水鱼就话咯，但如果人哋身边有30几条水鱼，件事就唔系咁讲啊！因为如果你能够将33袋嘅金币集合埋一个袋嘅话咧，咁嗰袋金嘅质量 mass 就会远远咁高过袋水咯喎，咁嘅话两者嘅 heat capacity 就有机会会变到差唔多啦。点解会咁嘅咧？因为一件物件 object 所有嘅 heat capacity 咧，除咗系受到嗰件 object 系属于边一种物质 substance 所影响之外咧，而佢嘅质量 mass 都会有影响噶。嗱，大家同样都系金啊，咁边一个个 mass 越大咧，咁佢就会有越多嘅粒子 particles 啦。于是乎，当你将同等份量嘅 heat 传入佢哋度嘅时候，越多嘅 particles 嘅话，咁每粒 particle 所分到嘅能量 energy 就会越少，所以个平均动能 average kinetic energy 就会上升得越少，亦即系话个 temperature 会上升得越少啦。嗱，同样大家都装住咁多嘅 heat， 但系 temperature 上升得少咗，咁亦即系话咧，同一种嘅物质底下，质量 mass 越大嘅话，佢嘅 heat capacity 就会越高啦。嗱，去到呢度你会理解到 heat capacity 其实系描述紧一件物件 object 所能够承载 heat 嘅能力。嗱，以下有4个 objects， 咁佢哋就会有4个唔同嘅 heat capacity 嘅数值。但系明明左边嗰两嚿嘢同埋右边嗰两嚿嘢，其实佢哋各自系属于同一种嘅物质 substance 嘅。咁如果你真系好想同人哋讲水能够承载 heat 嘅能力真系多过金多多声嘅，咁我哋有冇一个数字去纯粹描述一种 substance 承载 heat 嘅能力，而唔系嗰嚿嘢嗰件物件个 object 所能够承载 heat 嘅能力咧？系有嘅，这个咧就系比热容量 specific heat capacity 咩嚟嘅？因为一个 object 所能够承载 heat 嘅能力，即系佢嘅 heat capacity 系同时受两样嘢影响，一系构成呢一个 object 嘅 substance， 二就要再加埋佢嘅 mass 嘅影响。喂，你咁大份拎嚟比较，咁唔公平嘅，咁所以科学家就谂到啦。嗱，如果我哋好单纯咁，净系想睇究竟唔同 substance 嘅影响系点咧，咁我哋就要确保两个嘅 objects 嘅 mass 系一模一样嘅。所以以后一要比较唔同 substance 能够承载 heat 嘅能力嘅时候咧，唔好讲咁多废话啦，大家每人攞1 kg 嘅 substance 上嚟只抽啊！嗱，这个时候喺同一个 mass 嘅情况底下，佢哋嘅 heat capacity 嘅差别
就是纯粹是因为它们 substance 的分别。而我们就会说这个 1kg 的 object 所有的 heat capacity 的数值呢，就是那一种物质 substance 的比热容量 specific heat capacity 啦。那讲回定义啦，一种 substance 的 specific heat capacity 就是讲一个 kg 的这一种 substance， 它每上升一个摄氏度 degree Celsius， 又或者每上升一个开氏度 Kelvin 的时候呢，它所能够承载到的 heat 有多少。数学上来讲就是 Q over M delta T。 所以如果我们有一件物件一个 object 的 heat capacity 的话，我们要做多一个步骤才可以找回那一种的物质 substance 那个比热容量 specific heat capacity 的，就是要将一件的 object 斩开18碌，每一份 1kg 这样计算它承载 heat 的能力，那这个就会是这一种的 substance 所有的 specific heat capacity 了。又数学上去讲，那就是说一种 substance 它的 specific heat capacity 世界 C 呢，就会是它那件 object 的 heat capacity 大街 C， 再除翻开那个 mass M 啦。我们说水可以承载到 heat 的能力是比金更高，其实是讲紧水的 specific heat capacity 比金高很多。而事实上水的 specific heat capacity 是比起我们日常生活里面所接触到的 substance 都要高的，所以水就有温度 temperature 是相对地稳定的这个特性。亦因为这个原因，汽车引擎所用的冷却剂 coolant 其实主要的成分就是水，因为就是贪水可以吸收很多的 heat 的时候，但是它的 temperature 只会上升得少少。同样道理，为什么沙漠日夜之间的温差可以去到这么大的呢？而一些沿海地区日夜之间的温差会小这么多，就是因为沿海地区周围有很多水，它们的 specific heat capacity 这么高，你下午狂晒它的时候它都不会升温升很多，但是夜间就算它狂放一些 heat 出来的话，它也都不会很急速地降温，所以一些沿海的城市日夜之间的温差就会小很多了。